沧海桑田是什么意思？沧海桑田，读音为沧海桑田，意思是大海变成农田，农田变成大海，比喻世事变化巨大。故事内容，从前有两个仙人，一个叫王远，一个叫麻姑。一次，他们相约到朋友家饮酒。到了约定那天，王远按时到达地点，但是麻姑久久未出现。于是王远吩咐使者去请麻姑。过了一会儿，使者回禀说，麻姑此刻正奉命巡视蓬莱仙岛，稍待片刻就会来和先生见面的。没多久，麻姑来了。宴席上，麻姑问，自从得了道接受天命以来，我已经亲眼见到东海三次变成桑田，刚才到蓬莱又看到海水比前一时期浅了一半，难道它又要变成陆地了吗？王远回道，是啊，圣人们都说大海的水在下降，不久那里又将扬起尘土了。